嗯。我、哎、师欺负了，听、嗯、见没有？再欺负，打你！嗯嗯、啊！好好 验证失败，请重新验证。验证失败，请重新验证。验证失败，请重新验证。到底是哪只啊？ 别我说了、啊，哥哥。你你什么时候醒的？你怎么不跟我说呢？你到家了也没跟我说啊。是不是？你你抱着我干嘛？什么叫我不跟你说啊，将军？我不知道叫了你多少遍，根本叫不醒，你睡得就跟猪一样。 啊，将军，你是不是在装睡啊？啊，你是不是就想让我抱着你，把你从下面抱到你家门口、啊？这谁想让你抱啊你！啊我，屁股！啊啊啊！将军，你居然敢推你领导！ 你小心我公报私仇。行，现在领导送我回家。领导应该回去休息了，晚安。验证失败，请重新验证。右手啊。我知道。领导晚安。宝。 什么时候录个指纹啊？向鼎虽然死板，但是你按照资产列表对于工作简报进行分类，非常细致，作为冲刺期的资料，具有一定的价值。谢谢袁总。陈一成。 博士啊，你提出了一个很有创意的想法，虽然就目前国内的监管制度很难执行，但是很有远见，不错。谢院长，沈星，嗯，就这样的报告，对于我来说完全就是浪费时间。请再给我四个小时，我一定能交出一份完美的报告。四个小时，你也太看得起你自己了吧？你离完美这两个字四十个小时都不止。 我再说一遍，距离万兴 IPO 申报只剩不到两周的时间，在这期间，你们就算牺牲掉所有的脑细胞，也要把每一份报告做好，解决掉所有的问题，清楚了吗？出去吧。谢谢袁总。袁袁总，我的报告。将军，你单独留下来辅导。 实地也去了，大冒险也玩了，这就是你上交的真心话。你真是死不开窍呀！过来，袁总有什么指教，直说吧，我听得见。我要说的话不能大声说，过来。 你在报告里面提到，万兴内部有严重的纪律问题，是什么呀？我确实查到了一些问题，但是我现在没有切实的证据，所以不方便汇报更多。